大家好，我是瑞金，今天又来到黑门市场。那我们今天呢，挑战一个那个5000块哦，我们来花黑门市场吃个午餐，然后花5000块，挑战黑门市场花5000块日币的一个挑战。好，那我先看到一个玉子烧跟鳗鱼，我就饿了，对，那就先来买这个。哎，好爽啊，这蛋，好吃，赶快找其他东西吃。花了500块点了这个油炸河豚。哦，不要讲，有点像炸鱼，但是里面是有一点骨头的哦，蛮甜的，很甜哦，不错吃。好，那目前花了1000日币，我们还有4000日币，大家来看要吃什么。买了一个，这应该是抹茶豆浆，这300块。喝上绿豆汤还可以啦，跟我想象味道不太一样。我本来想要解渴，可是喝这个不太解渴。好，那又来吃上一次在一周吃一罐里面吃过的那个黑尾鱼，因为这个真的是上次吃的觉得太好吃了，是真的吃下去很像和牛的感觉啊，直接入口即化。然后那这个1300，那再加刚才的1300，所以现在目前花了2600。这个真的超好吃，我没有在补，真的超级入口即化。它就是一般黑尾鱼，然后很浓郁的味道，然后再入口即化的感觉。它油脂味直接喷出来，然后入口即化，真的太好吃了。而且我刚刚看它的那个都是今天现捞上来的，它的商品制作的时间都是今天。如果大家有来黑门的话，这间叫做鱼丸，哎对，就直接鱼丸两字。然后它就是很明显，就看到它是就是在卖鱼的，然后它就只卖黑尾鱼，专门在卖黑尾鱼的。好，那我们还要2400，我们再看要吃什么。好，500块。哦，还不错，桃子汁3100，我们还有1900块，再去最后吃一个东西就可以达到这5000。我现在已经超饱了。好，这个是亲子冻1200，这个吃完之后就剩下700块。哦，它鱼卵好好吃哦，只是偏少，可是它的饭是那种，它饭比较像是那种饭团醋饭的感觉，比较不是那种冻饭一般的那种感觉的饭。然后它的肉，那个鲑鱼还蛮软的，还不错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最后把700块吃掉。好，那超级饱，最后就选了这种干贝吧。嗯，很甜耶，他们连这种简单干贝烤过都超好吃。这间店的小弟弟也还蛮认真的帮爸爸在招客的，东西也不错吃。好，那这次的黑门市场吃5000块成功。我本来想5000块，如果吃一些贵的话会很吃不够，结果没想到不管怎么点都很好吃。现在真的是很饱，尤其是吃完那个黑尾鱼之后，整个饱起来，因为它真的是油脂很够很厚。好，那我是绿眼睛侠，这个影片帮我订阅、评论、按赞、开小铃铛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我点7800，然后你就点了，我就要点这个，点这个啦，你就是要看我吃这个，那你自己也想要偷吃这个？对，那我再点一个这个。好，OK, 哦，这餐13000，这就是我为什么要特别拍这部影片的原因，因为这个太珍贵了。